战乱的国外究竟有多可怕？荷枪实弹的特警冲进贫民区，他们的目标是美国情报站，而此时 CIA 头目就躲在一边，眼睁睁地看着雅典据点暴露。下车的竟然是俄国特工达康，老黑赶紧发消息让杰克躲起来，他拔出手枪准备随时冲进去营救，卷发姐却坚持留在原地，因为两人一旦冲进去，那美国暗杀尤金的事情就是板上钉钉，老黑只能希望杰克能逃过一劫。此时修车铺内站满士兵，而卡拉却漫不经心地装傻，说自己根本没见过美国特工。达康不想和老油条纠缠，直接下令手下搜查，可他们翻遍所有角落也没看到杰克的影子，因为卡拉涉及多方势力，达康也不敢动，他只能离开。门外的老黑终于松了口气，这让卷发姐明白老黑没想过要将杰克带回去背锅，甚至还在帮他提供调查情报。卷发姐将老黑派往杰克，让他盯着女总统和俄方的会谈，一定要保证结果符合美国的利益，但他却没有暴露杰克的位置。修车铺的杰克没有凭空消失，而是躲在升降机的下面，因为光线昏暗所以没被发现，修车铺已经不再安全，留给杰克的时间也已经不多。幸亏他在网站上的求助信息有人回应，杰克开车来到郊外，一架美国直升机从天而降，来人竟是在委内瑞拉并肩作战的上司光头，他不想再过刀尖舔血的日子，从中情局辞职后开始做起国际政客的中间商。他将杰克带到自己买下的岛上，光头知道最近发生的事情，他愿意帮助杰克继续调查。就在两人复盘这几天的事情理不清头绪的时候，忽然一个陌生号码联系到杰克，自称是提供货轮信息的线人。杰克反问他到底是谁，收到短信的卢卡将军神情颇为复杂，因为接下来他要和洛夫会面，制定下一步攻打乌克兰的计划。杰克没有收到回信，光头提醒他小心有诈，可如今线索全无，杰克只能坚信自己能找到突破口。隔天两人就抵达维也纳街头，他们的目标是个女人，女人知道自己被盯上，但并没有大惊小怪，因为她就是杰克和线人的中间商。大美简称上次货轮的消息与自己无关，她只能告诉杰克那个线人的身份特殊，但她一定不会说假话。杰克选择相信大美的判断，那么尤金说的猎鹰计划十有八九也是真的，而阻止这场战争的关键就是杰克能否及时证明清白，顺便将暗杀事件的真相公布。可他如今四面楚歌，中情局局长想让他背锅平息事端，卷发姐明显不想参与争端，杰克又不想再连累老黑，所以现在能帮他的只有光头。光头答应得很爽快，如果真能揭露俄国阴谋，他这个政客中间人就能一炮而红。此时老黑也在布拉格努力周旋，他必须让捷克总统以美国的利益为先。夹在大国中间的捷克总统本来不想接见老黑，但碍于两人朋友的关系，只能邀请老黑参观布拉格城堡。眼前的美景也影响不了老黑的立场，他趁机游说总统，现在的俄方国防部长可是主战派，向来看不起和谈手段，就算捷克拒绝北约，俄国也不会把他当作朋友。想起洛夫之前的态度，总统的心中似乎有了决定。